去顺德在深圳也能吃到顺德本土老字号美食了。看到这个环境就知道稳了，味道都很正很地道。这个根哥撞起鸡你们一定要试试，店员很娴熟的撕开鸡皮，还会滴入汁，真的馋死我了。就这一口的含金量谁懂啊？皮脆肉嫩又多汁，好吃到舔手指。还有这个秘制烧排骨，几乎每桌必点，烧的外焦里嫩，好好吃。顺德捞起鱼皮，吃起来特别香辣爽脆。黄鳝煲仔饭也是他家的特色，一开盖直接香迷糊了。光我一个人就炫2大碗。煎让大肠我还是第一次吃，口感糯糯香香，好特别。还吃到了用茶叶做的花香茶黄菊香，好香啊！顺德柴鱼羹吃了贼多料的，一口下去好鲜甜。这个炸牛奶奶香十足，外焦里嫩，贼好吃。最后来个顺德双皮奶收尾了，下次还来拜拜。